我是怎么也没有想过这一年，脑子里都是跑步、越野跑、跑山、亚沙赛、拍越野跑视频、做剪辑、当一个名不副实的导演。但生活不就这样吗？你总是会不由自主地把时间和精力付出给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并且乐在其中，最后还总是能获得那么一点点的满足感。来，这边来一个，这边来一个，升旗的来。人大的红旗呢？我一直在构思把今年录过的一些视频串起来，也算是给今年做的事情做一个年底的总结，想想应该挺有意思的，就用几天的时间构思、收集素材，也最终以短视频的形式呈现出来，算是一个复盘吧，为来年做个打算，也借此留个纪念。如果每年都能来这么一段视频，想想也挺带劲的。这一年也许最大的收获就是带队征战了一趟亚沙赛。说实话，商学院这个赛事真挺坑人的，让人陷进去就不容易拔出来。还好有一帮兄弟姐妹一起陪你陷进去，一块儿拔不出来。导演牛逼啊 ！MK 牛逼！前辈们曾经说过，亚沙赛之后你和队友可能不会经常联系，但是如果有一天你到了他所在的城市，只要一个电话，不用寒暄，他一定能出来陪你喝一顿，聊聊你们一起战斗过的那片沙漠。我其实跑山的时间并不长，今年算第二个年头吧。春天的时候跟朋友一起参加了人生的第一个100公里，磕一片止疼片，左腿膝盖好疼，吃，还有25公里，加油，嘿嘿。虽然最后还差8公里的时候由于暴雨，组委会取消了比赛，就这么被完赛了。之后就成了朋友们调侃的92公里大神。不过来年一定得把100公里给整下来，给自己更更名。我最享受的是山里自己跟自己对话的时光，特别美妙，能时刻感受自己特别强大，特别了不起。我们这一生并不长，但是绝对够野性，也毫无疑问的弥足珍贵。
我要用自己喜欢的方式活着，和喜欢的人在一起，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越野跑，我可能会一直跑下去，也会一直拍下去。万一哪天真成了导演呢？我特别认同一句话，冲线不是终点，家才是终点。